大家好，今天我去教大家做一个水煮肉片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走，首先给大家展示一下今天所有的一些调料，包括主料和副料。如果大家有不熟悉和不认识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起锅烧水，把自己喜欢的辅料过下水，这样是为了没有生菜味。起锅烧油，煨好的肉片划开。不会煨肉片的，在我的视频里可以找到。锅底放油，葱姜蒜调入小碗，放入酱料，加入适量的水，勾入适量的茄子。喜欢吃辣的，多放一下橄榄2级条，用辣椒油炝一下锅。不会收辣椒油的和辣椒片的，都可以在我的视频里找到。最后放入熟黄豆、绿葱花。今天视频就到这儿，简单吃出不一样的味道。